这是我们为数不多不太熟悉的一个狠角色，即便是凶残至极的比特犬，他也不曾放在眼里。只见一道雷霆般的身影猛然出击，便将素有狗皮膏药之称的比特犬吓得连连后退。往日里嚣张跋扈的比特犬此刻丝毫不敢反击，只得呆立原地，动弹不得。如果你没有猜错，那就是猜对了，它就是素有小猎豹之名的怂猫。就连令打工豹闻风丧胆的非洲二哥般猎狗，它也毫无惧色。看来这位猎狗也深知怂猫的厉害，根本不敢主动发起进攻。至于那位战地记者小胡狼，在他眼中更是不值一提。未等怂猫出手，小胡狼便已吓得仓皇逃窜。怂猫简直无法无天，即便是体型大自己数倍的猎豹，他也敢上前较量一番。懵逼的猎豹一脸的懵逼，显然没有料到一只小小的猫咪竟能拥有如此实力。一群野狼成功围猎了一头1000斤重的成年牦牛，最后把它啃成一副骨架。然而他们没有料到，这一举动彻底点燃了牧民的怒火，而等待他们的结局远比想象中更为惨痛。当牦牛群正沿着熟悉的路线迁往东极牧场，突然间潜伏已久的野狼群猛然杀出，原本井然有序的队伍瞬间陷入混乱。这些体重近1000斤的庞然大物虽力大无穷，面对狡诈的掠食者却毫无招架之力，根本不能像同类争斗时那般凶狠，却对这种游击式的猎杀束手无策，此刻俨然成了待宰的羔羊。一头牦牛很快就被野狼拿下，其余同伴也在惊慌中四散奔逃。第二天，清点牲畜的牧民发现归栏的牦牛数量减少，他牵出2头健壮的砍高犬，循着雪原上的痕迹展开搜寻。尽管昨夜的一场大雪覆盖了大部分踪迹，经验丰富的砍高犬仍凭借敏锐的嗅觉，陆续找到了几头失散的牦牛，更发现了那具被啃食殆尽的残骸。望着雪地上那副白森森的骨架，牧民胸中怒火翻腾，是要让这群野狼付出代价。此时狼群已察觉到危险的逼近，在狼王的率领下，他们正向着深山仓皇逃窜。然而砍高犬的速度更胜一筹，很快便追上了狼群的后尾。一头落后的野狼被猎犬死死咬住，在凌厉的攻势下很快便伤痕累累，瘫倒在雪地中奄奄一息。出人意料的是，牧民最终却喝止了砍高犬，转身离去，任那头重伤的野狼独自躺在冰冷的雪地里。看到这里，你能猜到牧民为何选择放他一条生路吗？让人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，一场暴风雪突袭了高原上的游牧牧羊人。若天气持续恶化，整群羊都将面临饿死的绝境，牧羊人自身也有被冻死的危险。本期将继续跟随土耳其的职业牧羊人。在上期节目中，这位牧民获得了2位当地牧羊人的许可，得以让羊群在河谷休整数日。万万没想到，正是这份善意最终挽救了他的羊群。事情来到昨天早上，牧民如往常一般在营地附近放牧，上午将羊群赶上山坡时，就遭遇了恶劣天气的影响。浓雾率先笼罩了它们，能见度极低。虽然大雾本身不会对羊群造成直接伤害，却极易导致羊群走散。更危险的是，在牧羊人观察不到的地方，野狼可能借大雾掩护对羊群发动袭击。为避免这一状况，牧民被迫驱赶着羊群离开山地，转移至海拔更低的位置。然而祸不单行，就在牧民准备下山的时候，一场突如其来的暴风雪席卷而来。这场风雪完全出乎所有人意料，按照牧民多年的经验，每年这个时候不会有降雪，因此他们根本来不及做任何防寒准备。
所有牧羊人都为添置御寒衣物，羊群也没有被转移至靠近公路的地带。这意味着，若这场暴风雪再持续几天，高原上的游牧牧羊人将陷入极度危险的境地，无法获得山下的草料补给，羊群会饿死，物资短缺，牧羊人也将面临冻伤的风险。而且山上树木稀少，他们甚至无法长时间点燃篝火取暖，一切都朝着糟糕的方向发展。众人只能祈祷这场雪不会持续太久。当然，牧民也做好了最坏的打算，如果暴风雪持续一整天，他只能呼叫价格高昂的救援。与其他高原游牧的牧羊人相比，他们大多与世隔绝，没有网络覆盖。但这位牧民不同，他借助星链技术保持网络畅通。暴风雪让本就面临草料短缺的牧羊人处境愈发艰难，所有人的脸上都失去了笑容。一场大雪彻底打乱了他们的游牧计划。时间到下午，情况终于有所缓解，暴风雪停止了，太阳从乌云中探出头来。然而这一切为时已晚，暴风雪伴随着大风吹落了本就不多的草叶，这些草叶原本可供羊群觅食，如今却因这场大雪而加速腐烂。不久后，牧民放飞了无人机，大雪过后，这片土地显得格外苍凉。羊群在雪地中漫无目的的徘徊，茫然无措。这一天，他们注定要挨饿。地面上的草叶被积雪覆盖，他们找不到食物，行动也变得迟缓了许多，只能被迫反刍胃中尚未消化的食物。牧民感叹道：“天气真的太冷了。”他接着说道：“不过空气很清新，但夜晚即将来临，我希望今晚不会结冰。如果结冰，我们就完蛋了。”天气寒冷，迫使牧民消耗储存的干柴取暖。这些干柴原本仅用于烹饪，如今却不得不用来维持体温。今天还有一件不好的事情发生，又有一只羊死去了，它成为了牧羊犬的口粮。晚上会非常寒冷，牧民说道，由于天气原因，地面已经开始结冰了。夜间气温已降至零下，由于羊群白天未能吃饱，它们一直在移动。牧民们必须让羊群安静下来，防止它们在夜间四处乱走。与严寒的环境不同，羊群中间倒是暖意融融，因此牧民决定今晚就在羊群中过夜。